手，没吃呢，你干啥去了？我买袋面，一会儿我把你借我的面给你拿回去啊。变了呢，平碗借，借碗还，这么出不招人烦呢，二叔。讲究人啊，二脖子。那我回去了啊，一会儿我做打卤面，剩家吃啊。酱，纯东北大酱，一吃就是家里的味儿。鸡蛋酱出锅啊！傻子的放点大酱，味儿一下就上来了。刀绞肉酱出锅。丰盛啊，这酱没少整啊。面条子不贵，卤的开胃。到自己家了，多吃点啊，别秀你。大葱蘸酱香迷糊了。吃饭没呢？来家里吃饭呢。